尽管首相慕尤丁目前宣布我国即将在6月1日起落实全面封锁，不过国会反对党领袖安华反对国民盟政府的这项举措。他痛批国盟在未经详细研究和讨论贸然宣布全面封锁，让已经苦不堪言的人民雪上加霜。他指出，首相丹斯里慕尤丁一周前才通过电视直播节目承诺不会全面封锁，然而仅一周却食言。安华周六在受访时表示，全面封锁措施根本毫无必要，因为政府已经开展国家冠病免疫计划，实行全面封锁只会让已经处在水深火热之中的人民和商家雪上加霜。他认为，政府在抗击新冠疫情的对策理应做详尽的规划和研究，而非让一些未受到新冠疫情影响的州属受到牵连。首相必须解释为什么要全面封锁，政府已经禁止跨州和跨县，那么疫情理应不会蔓延到其他地区，那些没有疫情的地区不该实行全面封锁，让未受疫情影响地区的业者得以维持生计。安华也细数国盟政府失败的数个原因，包括无法有效解决疫情问题，无法缓解人民痛苦，未依据科学数据拟定政策等。全面封锁期间，人民和商家恐因无法工作而失去收入，政府的援助国人计划却迟迟未宣布。安华促首相丹斯里慕尤丁尽快公布实行全面封锁措施后政府为人民提供的援助计划。安华也敦促政府要求银行提供贷款者自动暂缓还贷措施。他说，去年新冠疫情期间本地各家银行都有盈余，银行管理层更是加薪，因此银行绝对有能力提供自动暂缓还贷措施。针对国家冠病免疫计划，安华认为政府有必要将计划深入至内陆地区，尤其是疫苗登记率最高的沙拉越。大于他说，沙拉越的许多内陆地区甚至面对疫苗供应的问题，因此负责国家冠病免疫计划协调部长的凯里有必要扛起责任，确保城市和内陆地区获得公平的疫苗分配。安华也敦促政府要求银行提供贷款者自动暂缓还贷措施。